有人咨询啊，为什么我收行李的时候，猫咪喜欢钻行李箱里？请看 VC 呀。哦，新买的猫窝嘛，有趣，还正好合适我的尺寸，引起我的注意了。人，你在干什么呀？为什么要把有你气味这东西放到这个箱子里？我也有你的气味，我可以进去吗？ Don't shot motherfucker. 算了，不，你不要走，带我一起走。